亲爱的朋友好，老陈今天砍部美国的白烂剑客二。一对警察包围房子，发射催泪瓦斯，要求制毒的人滚出来。男主杰拿着大麻树枝冲了出来，一听是警察，二话不说脱下裤子。光头警官惊呆了，这是个没屌的变性白人。哦，不对，是太小了，塞下面了。然后沉默的 Bob 也出来了， Bob 是个哑巴。这两人就是曾经拍过直性侠和慢性侠的男主杰和沉默的 Bob。有个律师要求男主二人在合同上签字，轻松无罪释放。突然，律师成为电影公司的起诉方，起诉男主二人负债$3,700，现在要求用直性侠和慢性侠的版权来抵债，否则就坐牢。律师提供的证明就是刚才的签字合同文件。男主和 Bob 被坑得彻底一无所有。朋友告诉二人，电影公司要拍电影的续集，所以拿了你们的版权。流行文化大会上就有直性侠和慢性侠的续集开幕式，导演史密斯说有一段关键的剧情在粉丝大会上完成，男主和 Bob 打算去破坏这个剧情，让他们无法完成拍摄。两人去坐飞机，售票员说被拉入了黑名单，你们只能坐网约车了。 Bob 下载了软件，两人都是黑户没信用卡。 Bob 偷听了一人名字和信用卡后，盗用了信用卡顺利上路。两人在车上抽起了大麻，司机男创业砸鼠球失败，中途 Bob 给司机男大麻尝尝，然后去买中饭。随后警察带走了司机男，因为抽大麻呗。男主去上厕所， Bob 用手机交流要求点这个，服务员一看这个，你来劫色吗？另外一个47岁的服务员一看 OK， 两人去了厕所。我们亲爱的 Bob 就这样在厕所被破了处。男主出来看到电视里的气象预报员，那是曾经的恋人呐。男主忍不住吸啊吸，想象着和前女友的各种姿势。 Bob 也爽完了，打断了男主的幻想。司机不见了， Bob 给司机一个恶狠狠的差评，写下无数的恶心评论。男主去找前女友，前女友一看到男主直接晕了过去，随后男主被蒙面的一棍打晕， Bob 被掐晕。前女友说结婚了，还有个女儿，女儿的父亲是男主。男主是个好人，和 Bob 可以过，但是做不了一个合格的父亲，不适合组建家庭，所以爸爸的身份不可以公开。将男主打晕的就是男主的女儿莉莉，莉莉也有个好朋友黑妹，也是个哑巴。前女友丈夫来了，结果是个女的，我操，前女友是同性恋。两人随后开车离开了。女儿莉莉知道男主要去好莱坞，要求带上他们，不同意是吧？女儿拔出刀子，不肯就捅死你，然后诬陷你闯入被捅死。车上女儿莉莉抽大麻，男主拼命的阻止，应该吃点糖果。女儿拿出糖果，男主和 Bob 吃了下去，这竟然是大麻巧克力，两个人直接睡了过去。等醒来的时候，两人睡在大路上，当然姿势是一级棒。莉莉接了两个朋友，中国妹和叙利亚头巾妹。中国妹拿着个话筒神叨叨的，中国妹是个播客，在制作让中国更了解美国的节目。去好莱坞需要一辆车，女儿打算色诱，来了辆车，女儿色诱还没开始，男主就冲上去打翻了司机，开车前往好莱坞。路上女儿和她朋友是同类，从来不知道自己的爸爸是谁。女儿莉莉因为爸爸的问题一直困扰终生，爱我为什么不在呢？男主反馈，你爸爸是个烂人，没有更好吧。车顶上司机男找来了，大骂抽大麻坐牢，因为差评司机都没得坐。莉莉把司机男掐晕了，然后开车跑了。两人去追寻女儿莉莉，结果发现莉莉等人被司机男给逮捕了，要献祭给狗屁邪教。利用录音 Bob 去吸引了注意力，男主开车救走了孩子，最终来到了好莱坞。女儿想帮中国妹加入直性侠和慢性侠的演出，而男主是去破坏电影的，送了女儿一根黄金大麻烟，分成了两路。两人被保安追赶，遇到了曾经的导演，导演已经成为一个父亲，是个专精的父亲。导演告诉男主，孩子就像是电影的重启版，这是新的人生，没有孩子你的故事或者电影就不够完整，所以参与孩子的人生吧。男主打算去支持女儿的事情，从导演那里拿了特邀嘉宾卡。史密斯导演登场，这长相很像 Bob， 是 Bob 的孩子吗？史密斯说，这个片段将是电影里最重要的，直性侠和慢性侠开始 PK， 场面很不错，大家很欢迎。 Bob 和莉莉到后台，将史密斯导演替换成了 Bob， 女儿莉莉和假史密斯上台，要让中国妹参加电影的表演，结果中国妹拔枪对准了 Bob，
鲍勃被打晕拖走了，中国妹其实是俄罗斯特工来破坏美国的文化节。鲍勃醒来后看到了钢铁侠的战衣，就去穿了这玩意儿。这边特工要捣乱美国的流行文化节，直播处决真正的史密斯，特工欺骗了女儿莉莉等等，还嘲笑莉莉没有爸爸。男主跳出来，我是真爸爸，旁边一人扔过来枪，结果是假的道具了，特工要处决男主，这样就更精彩了吧。救星鲍勃来了，穿着钢铁侠的战衣，鲍勃刀枪不入，一拳一个，场面大乱，轻松解决了小兵。女儿莉莉点燃了黄金大马，所有人起来反抗，特工拿出了播音器，这其实是声音破坏者，可以灭杀一片。黑妹突然从后一闷棍打翻了特工，因为她是哑巴不受影响。男主和女儿一起进行反抗，史密斯开心了，所有的主角都在，片子终于完成了，太棒了。男主和女儿莉莉聊天，从此开始练习做个好爸爸。鲍勃给了红心点赞，男主拥抱了女儿，男主就开始胡侃了，开始和女儿开心的吹牛。这就是烂片，剧情烂，台词很臭，但是却有感人的父女之情。感谢收看，欢迎评论、订阅、点赞，谢谢。